今天是基金会的六零馆的开幕茶会啊！开幕茶会啊！那有点心吃吗？当然有啊，不但有点心吃，等一下还有短剧可以欣赏哦。等一下是一个短剧的表演，是表演这边阿嬷看那边阿嬷的一个短剧哦。哇，那我们赶快去看吧。好啊，那我们一块来欣赏。山丘上有两栋房子并排在一起，一栋是那边阿嬷的牵牛花屋，在夏天的早晨会开满好美好美的牵牛花；另一栋则是这边阿嬷的扶桑花屋，在夏天的黄昏会绽放好漂亮好漂亮的扶桑花。这两位阿嬷当邻居当了二三十年，却从来没有好好的聊过天，即使偶尔见到面也只会互相的斗嘴。果然它是牵牛花，就有夏天的味道，看一早就开花了，好漂亮啊。乱闯啊！撒花吹喇叭，又收了喜花。还是我的扶桑花最有夏天的味道。啊、你瞧，在盛夏的黄昏，开得又红又大。你瞧瞧。那隔壁牵牛花已经都枯萎了，真是懒惰、啊。啦啦啦啦啦，又红又大，啦啦啦啦啦啦，扶桑花。不管是那边阿嬷还是这边阿嬷，都认为自己的花是最美的。有一天早上，一群孩子路过牵牛花屋前。哇，牵牛花开了耶！真的耶，好可爱哟、哦！好像小精灵的裙子。哇，天色渐渐变暗，就快要黄昏了。
孩子们来到扶桑花屋前。哇，你们看到扶桑花也开了耶，装的也好可爱哟，先生的帽子。来来来，小朋友，你看，我们来玩扶桑花吧。好啊。来，这个怎么玩呢？来看好啊，我抓着它的花托啊，然后在这个空中啊，这样一转，哇，哦，哇，变成降落伞了耶！来，这个扶桑花呀，是不是又漂亮又好玩啊？对。请你们吃午饭，然后再来玩牵牛花，好不好？好啊！小朋友啊，吃完了午饭，就到我这儿来吃点心。扶桑花啊，不带花瓣可以玩，还有其他好玩的哦。好啊！那我们星期天见喽，拜拜。牵牛花屋吃完中饭后，那边阿妈把手伸进水里，用力捏着牵牛花的花瓣。哇，好像葡萄汁啊！那我要做个果汁，那我做果冻。哇，小朋友，牵牛花是不是既漂亮又好玩呢？对呀、啊，小朋友啊。扶桑花屋这边好戏上场了，耶！耶！来，看好啊！
欢花，和小朋友一起在花园欣赏花以后呢，他们两个都变成好朋友了。谢谢各位欣赏，给他们一个热烈的掌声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，他们表演的精不精彩啊？精彩。江明文今天扮演的角色是旁白。谢谢各位。谢谢